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搞基作战室，今天用机械师曙光15R 给大家展示一下如何升级自己笔记本的内存。需要准备的道具有 3.5 毫米螺丝刀、装螺丝的盒子、内存、一个鼠标垫、防静电手套、镊子。内存 DDR5 类型，内存建议使用 DDR5 4800、16G 或 32G 内存。接下来是拆机流程，温馨提示：拆机有风险，拆机需谨慎。保修标签打开后不影响售后保修，但个人拆坏不在保修范围。首先把电脑关机，然后断开电源，然后将底部螺丝全部取出来，放入盒子里面，以免丢失。然后从侧边沿着缝隙慢慢打开后盖，就能拆下来了。拆开底壳之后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内部的架构了。通过视频可以看到各种硬件的分布情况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打开笔记本电脑后盖，我们需要先拆除电池连接排线，需要先进行一个电池断电操作，避免过程中出现静电导致主板损坏。没有镊子的同学可以尝试用手部指甲轻轻移除接口。需要注意的是，机械师曙光15R 中共设有2个 DDR5 内存插槽，单条最高支持 32G。升级内存红色圆圈标识为内存卡扣，用双手的指甲沿着两侧方向推开，内存就会自动弹起来，就可以移除了。安装内存时，可看到卡槽凹槽位置，对好你内存上的卡槽，将内存插入。35度到45度角插入卡紧，并轻轻往下压，听到咔的一声就证明安装好了。此为演示操作安装内存，容量大小不做参考。升级好了后，连接电池排线接口。机械师曙光15R 内存升级教程就到这里了，最后再拧上螺丝就好了。如果对于这个教程还有问题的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